凉风有信，却无边。我是人狠话不多，甜饼我先磕的前女友呀。今天前女友的属性已经变回了动漫，所以你们的青春又回来啦。那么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的故事吧。下面的故事很简单，关键词一后宫，二就是你馋我的身子，你下贱。魔物娘的同居日常，走起吧。万物躁动的清晨，阿来却被妹子馋了身子。妹子叫小米，是个魔物娘，最喜欢搞偷袭，用别人的体温温暖自己，还知道热传导。看来小米的物理学得挺好。妹子如此给面子，阿来偏偏不领情，连洗面奶都毫无卵用，眼看着快被勒死了，再不反抗就会败北。阿来大手一抓，碰到了小米的敏感尾巴，也因此成功获救了。一上来就这么刺激，阿来当然要洗澡冷静一下。他蹲坑的时候正在好奇论小米的排便姿势。其实我也挺好奇的，知道答案的记得踢我一下。他的思考很快就被打乱了，问接了半天的水被女生先一步用了怎么破？当然是选择一起呀。正经人当然是要避开呀，不然呢？原来这厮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拼命的克制自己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喜欢是放肆，而爱是克制。好吧，其实他是迫不得已而为之。国家为了文化交流的推进，就让亚人类来人类的家里当交换生。小米就是交换过来的魔物娘。寄宿期间，协调员会随时家访，拒绝发生伤害与暴力，还有暧昧的关系。一旦发现了，就会依法逮捕。因此阿来只能夹起尾巴做人。第一天寄宿的时候，小米害怕自己不被人类接受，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阿来温柔又体贴，简直就是当代许仙。小米涉世未深，一见倾心，再见倾情，现在他恨不得以身相许，从此共度今生不了情。奈何他尾巴稍一用力，阿来就会全身失去力气，前一秒气息纠缠，后一刻突然暴起，不得不说一句大力出奇迹。画面一转，阿来又被支配了。陪女孩子逛街简直是种酷刑，要是有按摩椅就好了。对男生来说，什么最累呀？吃饭、抓娃娃、拍大头贴，这种行动轨迹像极了情侣。至于逛内衣店什么的，我们就暂且不提吧，帮你们省省流量。又有观众老爷们肯定就说了，我不差那点流量，反正都是马赛克。NT 种族歧视者出现了，打断了他们的愉快。那两个人疯狂的逼逼，气得小米甩尾暴击。然而条例规定了，人类魔物是不能互相伤害的，所以受伤的还是阿来。为了躲避这些人，他们俩只能跑到汽车酒店里面。咋回事？路旁边的厕所难道不香吗？好像是不太香。结果刚一下楼，那两个种族歧视者又出现了，口嗨侮辱个没完，搞得小米很伤心。自家女孩被欺负了，阿来再不上还算什么男人？你算什么男人？算什么男人？算了，不开枪了，都是自己人。他一拳打俩的行为瞬间虏获了小米的欢心，怎么办呀？更爱哥哥了，只想赶快谈谈生人的事情啊，也可能是生蛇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协调员出现了，为和谐事业添砖加瓦。直到第二天，小米还在恭维阿来，忽然意外来袭，阿来被一个伴鸟魔物娘抓走了。这个鸟妹名叫帕比，我觉得她像个憨皮。金鱼还有7秒的记忆，然而她只有3秒。帕比还没有寄宿家庭，她是私自从协调员那儿跑出来的，现在唯一想做的就是吃个冰棒。然而翅膀不好用，她只能吃得满脸脏。为了让自己变干净，帕比脱光光跳进了水池里。冲凉嘛，怎么能穿衣服呢？就在阿米尴尬的脚趾抓地的时候，救世主小米来救人了。大战一触即发，此情此景却没有人吃瓜，大家都被困在树上的小妹妹吸引了注意力。帕比的翅膀吸了水，起飞都做不到了，该小米上场表演啦。结果他藏在树叶里的脸直接把小妹妹吓失足了，幸好帕比接了第1棒，而阿来接了第2棒，成功的救下了他们。这番见义勇为的接力赛让吃瓜群众纷纷鼓掌，警察也闻讯而来。第一件事情就是找家长，请问你们的监护人是谁呀？帕比瞬间呆滞，监护人是啥？阿来为了保护他的出逃行为，表示是自己。就这样，他成了2个魔物娘的家长，场面一度皆大欢喜。奈何警察需要检查证明文件，尴尬呀，装逼装大发了。还好协调员及时出现，他见3人相处良好，决定把帕比也交给阿来。哇哦，一下子俩妹子简直就是常人不敢想的状态呀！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阿来买了个菜的功夫都能被马子撞，还是御姐属性的那种。马子叫珊珊，阿来与协调员连线才知道，斑马人这个种族通常都是自己来找寄宿家庭的。换言之，现在阿来要养4，压力不是一般的大。咋回事？人家都是十字路口的美少年，阿来是十字路口的御姐啊！果然这就是主角待遇吗？说时迟那时快，前面的女生被快车党抢了包，珊珊为了保护阿米，就让她投卖欧派。如今坏人就在眼前，正义感油然冒心上。珊珊不愿让阿来骑自己，大伙人只能腾空跟着狂奔，急转弯、避障、高空跳跃，对珊珊来说都是小 case。他们很快就追上了坏蛋，不怕神对手就怕猪队友，极致的速度让阿来慌张，情急之下只能骑马乱抓，搞得珊珊惊慌撞门，宝剑也被坏蛋给抢走了。坏蛋手拿宝剑，气急败坏，准备手刃了这个娘们儿。工具人阿来上线了。我算是发现了，只要是受伤的场面就让他一个人承担，这大概就是拥有后宫的代价吧。唯一值得庆幸就是剑是假的。据协调员说，骑了半马人就相当于和人家结婚了，强行骑就等于强行交换。所以此刻珊珊完全沦陷，她爱上了这个保护自己极度 scoy 的男人。
阿来恰恰相反，他现在一个头两个大，这么多人怎么雨露均沾嘛？他的估计还挺对的，除了小鸟脑的帕比，那2个女人整天针锋相对，这大概就是有媚人的烦恼吧。可惜你们体会不到。哎呀，我知道，别刷我碧美了。不过阿来还是挺难的。对于帕比爱洗澡，翅膀还笨手笨脚，阿来就当伸手佬，帮他把泳衣穿好。当然了，全程闭眼，明明是正常操作，偏偏全程污言秽语，搞得阿来鼻血四溢。至于场面，你们自己想象吧。争宠最怕发生这种情况，厚此薄彼，远比一个都不爱要让人嫉妒生气。阿来摇身一变成了一个玩具，被3个魔舞娘抢来抢去。路过的协调员拿出麻醉枪准备就绪，咻的一声啊，是的，中枪的又是阿来。魔舞娘3人组本来还担心自己添乱，没想到阿来完全不介意，反而让他们放肆嗨。寄宿家庭能够承包一切，是男人就要刚硬起来。协调员见他这么上道，马上计上心头。国家准备同意让魔舞娘与人类结婚，你愿意充当小白鼠3选1选个人结婚吗？这句话算是变成了导火索。小米当晚就夜袭，达令，你想知道啥叫水乳交融吗？事件还没有来得及发生，帕比就破窗而入，他也想交尾求那啥，2个都来了，也不差第3个了。珊珊来迟，受到了他提示以后，阿来才知道满月的时候会让魔舞娘头婚，满心只想这样那样，一直这样也不是办法呀。为了让妹子们心态变稳，阿来决定做个大流氓，他正式宣布自己要以结婚为前提和大家交往。此处划重点啊，他说的是大家和大家交往。就这样，妹子们居然还十分欣喜。喂，你们清醒一点啊，这是个海王。就这样，魔舞娘个个陷入了恋爱幻想，期待婚后日常，可意外总是来的猝不及防。锅子里居然出现了一个怪物史莱姆，还把小米憋到窒息。如何处理史莱姆变成了世界性的难题，这东西又黏又滑，阿来想不洗澡都难。珊珊脱了衣服就想进去保护他，顺便让他刷刷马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史莱姆凭空出现，哪里有水哪里就有他。令人震惊的是，这一坨竟然也是一个妹子。小米他们从不知道史莱姆还有人形的，为今之计还是找协调员解决问题。派比派上了用场，因为他能和史莱姆沟通，还给他起名叫软子，带软子一起做游戏。由于他是透明属性，经常不穿衣服，我们就把小软妹子省略介绍，你们只需要她的身体进水就会融化，头发碰水身体就会变大就好啦。那么本期的魔舞娘先介绍到这里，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啦。你们也应该能发现这番的尺度就是有那么1咪咪的大，不过大家不要怕，前女友包管到家，不过省的地方都和谐掉啦。你好我好大家好。那么今天的节目到这就结束了，喜欢前女友的别忘了那3点：点击右上角的关注订阅，点点小铃铛第一时间收看我，还有就是点赞投币给我一个支持哦。疫情期间大家注意身体健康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吧，老子爱你。